都2022年了，你不会还在戴这种需要入耳的有线耳机吧？容易产生脏东西，用着还麻烦。现在懂行的老司机都戴这个楔形蓝牙耳机了，造型独特又帅气，挂耳式设计干净卫生，不会直接接触耳道，更不会损失听力。只要一按就可以接听电话，还能够一键切割，持久续航30天，1个月只需要充1次电，长时间佩戴也不会不舒服。还配有左右耳挂，可以自由切换，平时工作外出都可以使用。高强度运动时佩戴它也不会掉，想要的赶紧点击左下方链接，只要1瓶矿泉水的钱就能够带回家。